做伙公务员，台湾上界水。我叫做大仙，我今仔要讲的是阿公带阮去饲鱼。阮细汉的时阵，常常带阮去饲鱼啊。遐有足侪鱼，我和妹妹拢会饲甲足欢喜。遐阁有一个公园，海公树，阿公教阮海足悬。就是咱年都爱记条古锥的广告，就是我就爱点啊，就介意。恁伫古锥的广告内底拢唱啥物歌啊？古锥的白珠，古锥的皮。古锥的嘴来，古锥的鼻，古锥的嘴来听滴滴。古锥的广告，互你足美美。我妈妈拢会用台语传大家听无耶。古锥的目睭，古锥的鼻。妈妈就爱讲。妈妈讲来滚打石头。来滚打石头。大家来，我阿公上爱讲，大家来，大家来，食好饱，食好饱。阮阿嬷有手机仔了啊，上爱翕相，来，翕一张。上老煮食好食，我上介意阮爸爸同我去用台语做运动，一路讲是紧着